据 PMZ 报道，科比布莱恩特夫妇迎来第四个女儿的出生，妻子 Vanessa 产下一名女婴，取名 Copper Cody Bryant。科比在社交媒体上宣布，我们兴奋地迎接我们的小女儿 Coco 的到来。